联赛准备10个号，我不一样。啊？发吗？那怎么办啥呀？啊？发拍的那个吗？对，另外10个，是吧？另外10个不卡播了。然后那个拍视频，你拍自己也行，拍风景也行，反正就是一个小时以上，就跟昨天那个标准一样，好吧25分钟跟15分钟啊。对对对，好吧，明白不？明白。我找另外10个插播的发。对。明白不？还有一个东西发。明白不？光说买什么时候能买得起，自己也不见得有多努力。不努力就想开 A8 飞书店，想你妈屁事啊！啊 ，A8 会掉钱吗？就算没掉钱，万一。那我买这个我都没去书店了，我有这个我就没去书店了。我买这个我就没去书店了。我买这个没去书店了。很多吗？再说，干不努力又不干，还是要买一把。烦什么？你看文艺，你看这个人，光说想买 A8，自己不努力。他妈，给我分开卖，我他妈也买不起。我当时看了20的都80多块钱。他妈是黑，一个啥子开肉星啊？每张200，100多，跟他妈几个人一模一样，卖白鹤地标，对吧？160。一模一样啊。那是卖白鹤180吗？我靠他妈！没少，没吧？摸500多，碰1000多。我早挂上了，又找10个不卡播了，我从哪找10个不卡播的？我操！好友就要30个。叫啥去了？还填那个表里？我还没看那个，先正常弄。又100个，我还不想信。要把那100个全拍完。咱还没去看视频。不想3千多个，好买。好买。好买。不能去改，如果让不能去改。很好笑啊！我这2年没干。不要发视频啊！不要发视频。你看，红衣的蛮多。会中人机吗？红衣是中人机啦。红衣的1标的，他这个。外面要200，他给我3年，对吧？我其实不明显啊。你房子有个呢，现在有个呢，哪有呢？你好聪明哦，终于灭过来了。不喝呀？啊？这个不喝呀？你少拍一会儿，你没见你那就有火嘛。好聪明啊，这个。
么人呢？没有啊，你看有些很穷的，对吧？你干好。旅行年都是好用。你看你这个有有有有有有，我跟你讲，俺们西安这个用。